碎他。玩一把中单鳄鱼，嗯。全军出击！这把我带的是强攻。玩一把中单鳄鱼，巧了，我也是速锐马。攒攒怒气，啊！二级学个艺，哎呦我操，这抠没抠着，有点伤，兄弟们，这波让他推啊，中单鳄鱼不太好近身，等个三级。直接晕住 ，A 接 Q， 接平 A， 一套连啊，饭馆的血。他带的虚弱，不过没关系。这么多血的话，不好杀。他需要到三分之一血我能杀，因为他带的是虚弱。先耗一套，下波把他杀了。他还有药啊，还有药挺让人难受啊。闪现 W 点燃 A 接 Q 接 E， 哎，还是差一点点血。如果他在这个位置的话，我可以杀。他如果这么靠后，我们杀不了。正好吧，哎呀我操，还是差一身吧。哎，可以，他这盾持续时间有点短啊。这把我们不能出那种就是右装鳄鱼，这把咱就得是出啥呢，出那种秒银流的鳄鱼。我决定这把的鳄鱼出个木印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星石的话没捡西地，我想出个木印。
但也不掉血呀。四秒啊，三秒，两秒可以杀。哎呀，他这还是太远了，他射程太远了，我好难打他。我选着鳄鱼其实不太好选，回家吧。我不仅死不了，我还想想办法杀他。他离塔太近了，他再能出来一小下，我就能杀。他只要到这个位置，我们都能杀。猴没有闪，猴没有孩，有孩没猴，猴有孩呀，这不完了吗？这猴，还好啊，还好还好。我 E 那不穿塔里去了吗？那按 E 呀，兄弟呀，咋 E 呀？那位置啊！而且我们连招没连完 E 不了呢，鳄鱼，鳄鱼这英雄连招没连完不让 E。咋了？溜了。决定了，这把就来个木印鳄鱼，没见过吗？我都没见过，你能见过吗？你这不是白送吗？这。行，他虚不虚弱你也白送啊，兄弟呀、啊！你这波稳着白送，真的，一定是送的。我虚区好高啊，哎，我虚区真的高，我吃一波猴的大鸟。去一波下路。哎呦，我这范森这个毛可以啊！晕住，想放大招，开玩喜。小龙拿了可以，把龙拿了，爬着，去把龙拿了。
这黄鸡咋没了呢？啊，这猴才六级呀、啊，这也要出木印呢？这猴，跟他慢慢清兵吧，回家。我们出西地海，外加木印，把减西地拉满的同时，虚区还高，进场直接木印触发，好理解呀，蓝林汉。这暗行之爪不行，不加减息地那神话被动，我就木印鳄鱼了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Double kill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再吃波大鸟，看看猴搁哪？猴搁上路啊？那我们打个这个吧。打个红，安心把猴杀了。女警去那边，这鸡是真不好杀。蓝 buff 拿了，把那猴蓝给他拿了。哎，给女警点个信号，但为什么是女警扛的塔呀？你是真不怕死啊，兄弟！哎呦，我木印猴，猴虚区有点高啊，猴，别这样猴，啊，别这样猴，居然是木印猴，我没想到啊。看看第二件，咱来个啥呢？还是有点脆呀，我发现确实有点脆呀。收集者鳄鱼，现在都这样式的，我也这样式的。哎，看看俺们谁收集谁。压着翻了，我来了，兄弟们，这波我要五杀呀！我这一看呐，啊，杀寒冰，我往下走，你们往上走，我看他往哪跑，先别着急出去啊，这回再出去，直接堵住他 ，A W A 接 Q。木印鳄鱼，这上路是要干一波，等我来。这里不知道有没有眼儿啊，很明显这里没有眼儿，先杀 ADC， 要么烫死了。
我这鳄鱼往这一站不害怕吗？你们害不害怕？我跟你说，这你这马来西亚之力我都直接给你砍死。别说一个小破猴了，哎呦我操，猴你先别打，这波上不了啊，这波上了指定是 死人了，这是这波上不了，上猴搁哪呢？你能打过我吗？这家伙差一点点。坠金儿了，谁坠金儿了？谁的金儿？哎呀，还是有点脆呀的，这是真是脆呀！这么宠物是真脆，我跟你。老脆了，我来一个这个吧，我来个夜印之风 W 假猴也没事，也能触发木印，直接我们隐身。蓝 buff 都不要，我拿吧，我就想秒个人，别的我都不想，我就想秒个人。就想知道这 ADC 凭什么这么狂，别的咱都不想知道，还有这猴，哎呦我这猴居然跑了，虚区高不高？这鳄鱼虚区是挺高的，一 v 一基本上是无敌，谁要啊，这谁要谁拿，我要的没用啊，我就捡十瓶捡席地。算了，我溜一手，不打了。别打了别打了别打了。那晚豪出的啥呀？啊。出的破败呀、啊！哎呀，怎么回事？刚才卡 bug 了，要不然那车能补着。刚才就是一个 bug， 那是我觉得我们该打大龙了，哎呦我这马来西亚之力有点厉害啊，嗯，给我下当了，女警不能死，女警死了就有点难受了，哎漂亮，潘森还把猴杀了。
我觉得我们得打条大龙了，或者是打条小龙也可以。这样吧，队友打大龙，我们得下路带。要不是这蛤子刚才我们死不了，不救他好了。数这个蛤子死的最多呀。打大龙，你们打大龙，我推下路。薛飞有点卡呀，我觉得。是不是有点卡？龙没了，我们下路推，快跑！来人找我们来了。哎呀，没来人啊！在这待着，你咋的呀？我是不是给你点面子了，马来西亚？马来西亚啊？怎么回事呢？这没完了是吧？是不是当我好欺负？真是有点当我好欺负了，我发现。拆了吧。